倾斜山坡上轨道斑驳，但曾经钻油工人一车车的往返。老旧油井旁钻油器具锈蚀，但曾经油矿黑金一桶桶的涌出。这里是苗栗公馆出矿坑。1940年代、1950年代那个时候，物质缺乏，机具也是很不容易，所以要在山上打井，把东西要运输上去的话，不容易开山路，就靠这个缆车把机具运上去。尽管盛况不在，但是亚洲第一口油井就在这儿，源自于客家庄，源自于客家人。这一段流经岁月，在台湾油矿陈列馆里还在延续。事实上，目前每天仍能生产85万度民生用气，全台最多。客庄里的油矿风情还能透过美味料理怀旧一番。过国光桥，走台六线，就能抵达这一间开店50多年的传统客家餐厅。这里提供让矿工上工有体力、开胃营养，还有浓浓客家味的矿工料理，由72岁老师傅亲自上菜。第一道苦瓜风就看得出手艺，苦瓜入口即化，还有招牌东坡3层扣肉以及白云片片汤，滋味都让人难忘。品尝完私房菜，别忘了再去拜访客家人的竹编技艺。家庭用的东西，农家人用的东西，通通是竹子编的东西。亲切介绍作品的阿成伯林阿成，84岁，从17岁学竹编到现在60多年，最擅长制作竹篓、竹篮等传统农具。不惨，安尼不。这个像乌龟壳般的东西，是过去农夫跪在田里除草用的雨衣。从苗栗的台湾油矿陈列馆走台六线，就能来到新味全餐厅，再往大湖方向探访阿成伯。客庄之美尽收眼底，客家文化点滴感受，苗栗一游享有不同的周休二日。斑驳轨道记录探勘盛况，美味上菜，见证客家风情，而阿成伯的竹子魔法编出了我的感动时刻。